各位，你知道现在全民公敌叫做咳嗽，所以呢，当你有些时候觉得喉咙很痒，你很想止咳的时候，我们教大家有个很漂亮的穴位，叫做鱼际穴。这个穴位是非常非常的重要。那鱼际穴怎么找？就请各位你一定要翻掌，因为它是在我们手掌的这个阴面的地方。所以呢，你看看这个地方，这是我们的第一掌骨，在第一掌骨的中间点。那各位你可以掐下去看看，很酸，其实有没有很酸？那这个穴位的好处在哪里？当你要咳嗽的时候，喉咙肌肉是会越来越紧，越来越紧。那这个穴位的好处是可以帮我们把喉咙的肌肉放松，让你的咳嗽可以得到缓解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你出去很怕被人家以为你有这个肺炎的话，那么这个穴位是好穴位，平常也可以有帮助。那第二个穴位呢，我们会建议大家这个尺泽穴哈，因为他工作很辛苦流汗了哈。尺泽穴就在我们刚刚讲的肺经的这个肘窝的地方。这个穴位有个好处就是，如果你觉得喉咙很干，好，那觉得喉咙一直很黏，这个肺整个胸口这边燥燥的、热热的不舒服的话，那么尺泽穴是一个好穴位。第三个，尺泽穴往下走，大概是在我们手肘的一半往上一点地方，我们有个很重要的穴位叫做孔最穴。那这个穴位跟尺泽穴中间，很多人都会特别的肿起来，所以各位观众朋友，你现在可以检查你的手，好，尺泽跟孔最之间，万一你如果肿起来的话，那表示你的胸廓、你的肺里面长期其实都有痰卡住，这是一个肺卡痰很重要的外在的表征。如果有这种情况的话，那你们平常你就可以用我们刚刚的刮痧法、拔罐法，或者我现在做的这个按揉的方法，你可以尽量把这个地方疏通，你会发现原来在胸廓这边的痰会慢慢的化开。所以我们跟大家提供3个穴位，第一个鱼际穴，让你的喉咙可以松；那么尺泽跟孔最可以帮大家把胸口的痰、肺里面的痰给